日本留在我国的生化武器在我国泛滥成灾，这种植物是什么？19世纪30年代，日本将一样生化武器留在了中国。如今这种植物到处泛滥，已经给我们生活造成了许多的困扰。因为它，200多户村民湖中养殖的8万多斤鱼，还有5000多斤蟹苗纷纷牺牲，造成的经济损失达到了6000万元。这些草到底什么来头？竟然有如此大的破坏力。这种草叫做水花生，它是来自巴西的一种入侵物种，还在上个世纪30年代的时候，日本因为战争需要，就在中国饲养了不少牲畜，但当时那个大环境下，我们资源稀缺，人都很难吃饱，更何况是牲畜。所以日本便将巴西的水花生引进了中国，用这种一边吃一边长的草喂养牲畜。慢慢的，这些水花生便在上海和浙江地区扎了根。水花生顽强的生命力让它也可以在动物的粪便里存活，要是牛羊吃了水花生，但它的根茎并没有消化完全，那么它排出的粪便就能依靠着土壤和粪便的养分生长得更加肆意妄为。在2009年的时候，洪湖发生了水花生事件，这些长势迅速的水花生手牵着手，硬是形成了3万亩绿色海洋。只要是这些水花生出现的地方，你就遇不见其他的植物和动物，就连人到那都需要绕行。到现在为止，已经有22个省份被水花生搅得不得安宁，有严重的已将整片湖泊都占满了，索道船舶寸步难行。水面上一层层的水花生更是导致湖里的水体交换受阻，所以湖里的水就变得恶化，变得脏臭，而湖泊里的鱼类也面临着呼吸不到氧气，纷纷翻肚皮的命运。水花生入侵的这22个省市多分布在南方，因为这种植物喜湿，而水花生最爱的就是南方那种湿热的环境，要不也不可能在南美待着呀。而这些南方的城市里就属湖北损失严重，成了全国水花生的重点危害区，每年因为水花生造成的损失，人工费、通讯费、打捞费等已经超过2亿。所以水花生一直是湖北生态的痛处。为了解决水花生的泛滥，我们也想到了不少的解决措施。最开始就是拿搅碎机机械处理，但要知道这些搅碎的根茎随便落个地就能存活，所以在进行搅碎处理的同时，更是要注意，要是稍有不慎就会归为水花生的同党，帮助它扩大生长范围。于是专家又开始了激烈的讨论和研究，因为我们都知道生物圈是一物降一物，自然水花生肯定也有它的克星。因为水花生在南美洲也很广泛存在，但南美洲人并不怕，因为他们有一个法宝，就是一种小虫子。可能有人会想，这么小的一个小虫子怎么能对付得了长势如此之快的水花生？一点都没错，就是这种小虫子。我国从1986年的时候就开始尝试了引进这种小虫子，叫做水花生叶甲，它是一种小型的甲壳虫，它们的主食就是水花生，而且它们的繁殖速度跟水花生搭配简直太完美，因为只要温度适合，它们就会交配，一般是25天繁育一代，一次可以生下30多只。我们引进这种甲虫后，为它选择了两个试验城市，分别是湖南和福建这两个省，打算先放个300万头看看效果。结果还真有效，只要是这些甲虫飞过的地方，水花生不到15天就被吃光了。